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河北力克激光设备，我们是专业生产镜子激光打砂机的源头厂家。这是力克激光设备生产的镜子激光打砂机，这台设备的机床重达 1.2 吨，龙门架采用飞机用的航空铝下重上轻的结构，增强了设备的使用寿命。采用独家的系统，简单操作易上手，也可以制作出各种图形的砂面灯带。如果您有需求，现在就在评论区留言吧。